丝瓜到底怎样炒才不发黄不发黑呢？其实你和大厨只差这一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鹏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美食频道。夏天正是吃瓜果的季节，今天我们就用丝瓜给大家分享一个简单又好吃的家常美食。这样做的丝瓜颜色翠绿不变色，口感爽脆清甜，而且清淡又不油腻，吃着还特别的好吃。接下来让我们跟着视频一起来看一下吧。首先我们准备2条新鲜的丝瓜，我今天选用的是带棱角的丝瓜。丝瓜在挑选的时候需要注意，用手捏一下丝瓜的尾部，要选择捏下去比较 Q 弹的，如果捏下去比较硬的话，那就代表丝瓜里面长出丝瓜籽了，这样的丝瓜就长老了。我们将丝瓜买回来后，需要给它处理一下，用刮皮刀把丝瓜的棱角削下来去掉。丝瓜在削皮的过程中，我们需要注意，只需要把丝瓜的棱角打掉就可以了，保留少许的丝瓜皮，可以让炒出来的丝瓜它的外皮口感比较爽脆一点。如果将瓜皮全部的削掉的话，那么吃起来口感软绵绵的就不好吃了。最后大家来看一下，我们将丝瓜削皮成视频中这样子就可以了。削皮过后，我们再用自来水将丝瓜给它清洗一下，用手给它不停的搓洗一下，将丝瓜表皮的一些脏东西还有灰尘搓洗下来。我们将丝瓜清洗干净以后，给它控干水分，放在案板上，再将它的头尾切下来去掉。紧接着再把丝瓜给它改刀切成滚刀块，在切分的过程中，我们尽量的将丝瓜切得均匀大小一点，这样的话才能保证在后续的烹饪中，每一块丝瓜都可以均匀的成熟和入味。大家看一下，现在切开的丝瓜里面是没有丝瓜籽的，这样的丝瓜它的口感是最好的。如果长出丝瓜籽了，口感是比较老的了。将丝瓜全部的切好之后，先给它装进盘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1盒新鲜的白玉菇，我们需要把白玉菇的根部给它切下来去掉，然后再把白玉菇给它分开拆散，给它挑拣一下。我们将白玉菇给它处理好之后，给它装进大一点的碗中，接下来在碗里面添加满清水，没过白玉菇，将其清洗一下。白玉菇的营养价值非常的高，它富含多种维生素，而且还含有人体所需的各种营养物质，是一种非常优质的菌类。我们将白玉菇给它清洗过一遍之后，接着给它控干水分，捞出来，重新的放回大碗中，接着再一次的添加满清水，给它清洗一遍。在清洗的过程中，我们尽量的将白玉菇多焯洗几遍，这样的话白玉菇就清洗的特别的干净了。最后我们将白玉菇彻底清洗干净以后，给它控干水分，捞出来备用。接着我们再准备3到4个大蒜籽，先用刀给它拍一下，最后再剁成蒜末。将大蒜切好之后，用小碗先给它装起来。下面我们先来提前的调制一个料汁，小碗中添加适量的食盐，还有一点点的鸡精，蚝油少许就可以了，不需要太多。再添加一丢丢的胡椒粉，还有玉米淀粉1勺。最后在碗里面添加半碗清水，然后用勺子给它搅拌一下，给它搅拌均匀，将里面的所有调味料充分的化开。将调味料搅拌均匀之后，先放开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开始正式的烹饪。锅中烧水，添加少许的食盐，增加汤水底味，然后再添加一点点的油，添加少许的油可以让焯水出来的蔬菜颜色更加的翠绿，而且不容易发黄变色。等到锅中的水完全的烧开以后，我们先把白玉菇放进锅中先焯水一下，因为丝瓜它是不需要焯水太久的，所以我们需要先把白玉菇焯水一下。把白玉菇焯水30秒之后，接着再将丝瓜放进锅中给它焯水一下，用锅铲给它轻轻的搅动一下，让丝瓜可以均匀的受热。丝瓜我们不需要焯水太久，否则会造成丝瓜过熟。
大概的焯水时间也就是30秒左右就可以了。我们将丝瓜简单的焯烫30秒之后，接着用漏勺给它迅速的控干水分，捞出来，然后再重新起锅，添加少许的油，把油烧热之后，接着再把蒜末放进锅中，开小火给它翻炒几下，把蒜末炒出香味。炒香以后，接着再把焯过水的白玉菇还有丝瓜重新的放回锅中，立刻的调为大火，给它快速的翻炒一下，把它翻炒出香味。亲爱的朋友们，拍摄不易，看着这里了，如果觉得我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那么就麻烦您对着屏幕帮我点个赞呗。您的每一个点赞和留言都是我前进最大的动力，在这里感谢您了，感谢你长期以来的支持和鼓励，真心感谢了。我们将丝瓜炒出锅气以后，接下来开始调味，把提前调好的料汁倒进锅中，调味过后，再迅速的用锅铲给它翻炒均匀，让里面的调味料充分的化开，让食材均匀的吸收调料的味道。在出锅之前，我们再往里面添加少许的食用油，然后再次的给它翻炒几下，给它翻炒均匀，然后就差不多可以出锅了。就这样，这道简单又好吃的丝瓜炒白玉菇就制作完成了。看着这颜色翠绿的，就特别的有食欲。最后关火，给它出锅装盘就可以开吃啦。这样炒出来的丝瓜滑嫩又鲜香，而且它的外皮还带有一点点爽脆的口感，和白玉菇搭配起来也是特别的好吃。最关键的是，这道菜清淡又不油腻，而且还特别的有营养。还有这道菜做法也是非常简单的，相信你看过以后就能轻松的学会。如果您也喜欢这道菜的话，可以收藏起来，改天也试做一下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简单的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赞关注、留言并转发哦。我每天都会更新不一样的家常美食，关注我，关注天天相见厨房，我是阿鹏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老宝过来，周哥喊我过去一定没好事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听话。你又去，哎呀妈呀！你把我的床垫都弄得撕碎哦！喂，我打你啊！住手！爸爸生气了，溜了。